我想了很久，这件事情必须做个决定。发生嘛该事情啊？而且这件事也必须亲自对你说。你是讲？来，你坐下，听我说。你今仔讲啊？你说，我们两个认识多久了？是你在女万县做司机开始到来行啊，差不多30年嘞。我记得啊，当初你坐车从新竹返回内湾，大包小包的，提也提不动，是我啊向前帮你提到孤儿院的。那应该是咱们认识的第一天吧？你没事情就讲该你做嘛该啊？美菊，你说那天你怎么看我的？我想啊，跟女万县才会落一个老欧啊。我老啊？那你比较犯输。哎呦，同你讲笑的啦。其实咯，该天我当感通，女万县个司机，我嘛说是当方言啊。不过你还看过专业性概念。其实啊，第一次看到你，就感觉跟你好像是认识很久的朋友一样。况且你大包小包的，我若不帮忙，那岂不是太没有人情了？系啊，因为你是漂不到女万代啊。我刚到这的时候，都是你带我四处去看的啊。我啊，最喜欢咱们去游罗溪那边玩水，再到广济宫那边参拜，经过了内湾吊桥，你再带我到老街吃客家好料。我啊，最喜欢吃牛问水、七吧、猪笼板、菜吧，还有汹涌的野姜花粽。现在想起来，口水都快滴下来了呢。系啊，跟女万哦，确实是一种好味素。你看，你家合法，嘛日来日好嘞。是说内湾俺家，还不是因为有你？哎呦，你咋讲嘛改了？我就老实说吧，这30年来，我觉得我们浪费了太多时间。既然我们这么情投意合，你咋乱讲嘛改了？难道到现在你还不明白我的心意吗？我都做阿婆嘞。做阿婆跟马该关系，重要的是我要照顾你啊！你是讲？难道你要我像年轻人一样，为了向你求婚啊？我哎呦，歹势啦！我虽然没有钱，但是买一只戒指我还买得起。哦，你今天哦，没事情乱发嘛该签哦。这样你答应了？哎呦，你哄你来啦，好啦。哎呦，才。阿婆，我看到了，哇，好浪漫啊！妈，恭喜哦！恭喜啊，妈！刘叔啊，看不出来。你还是一个把妹高手呢！冲不完敢乱讲嘛改。阿强，以后要改口叫刘叔爸爸了。那我以后也要叫你爷爷了。乖。刘叔啊，不，爸爸，我们找个好日子啊，来办个喜事吧。办喜事，办这个喜事，我的吗？耶！